大家好，我是柯大夫。临床上遇到很多的家长，孩子一旦咳嗽、咳痰这些症状，那有些呢是一种病毒感染，比如常见的有一种呼吸道合胞病毒感染，它就会导致孩子呼吸道里面，特别是支气管里面有很多的这些痰液的白色的这些分泌物的。如果这些痰液分泌物一旦在气道里面的话，就会加重了宝宝这些咳嗽喘息的症状。很多的家长很担心，就是给孩子吸痰可能会导致孩子或者看上去这个对孩子损伤很大小宝宝这个咳嗽咳痰的能力是非常有限的，但是呢，他支气管里面这些小气道里面这些支气管里面这些痰液分泌物非常的多，有时候是不会自己主动咳出来的。那这个时候呢，往往这些小宝宝咳嗽咳痰痰液特别多的时候，建议是给他吸痰治疗措施，可以减少宝宝这个呼吸道被痰液堵塞、呼吸阻力增加的这个风险但是很多家长对这个治疗措施好像很抗拒。气道的阻力跟孩子支气管里面这个半径是3次方倒数的关系，就气道里面痰液的东西堵塞的很明显的时候它气道阻力就很大，就是会表现孩子呼吸费力、三凹症非常的明显。这些小宝宝呢，病毒感染没有特效的药，其实也是一种自限性的疾病。但是呢，孩子一旦出现呼吸困难或者喘息厉害的可以给他雾化吸入治疗。雾化吸入治疗如果痰液特别多的建议及时给孩子挨背，同时呢，吸痰的重要的措施一定要用上去。如果不用上这些吸痰的这些措施呢，孩子痰液在这个支气管内聚集，很容易咳嗽呼吸喘息症状会非常的厉害，容易激发这种细菌感染。小儿如果咳嗽咳痰明显的，建议给他常规一个吸痰的处理。如果痰液减少了，那么可以减少吸痰的次数，甚至停止这个吸痰。那早期痰液非常多呢，还是建议及早的吸痰，有助于宝宝这个病情的恢复。这点措施是非常重要的家长不要因为看见这一吸痰就感觉很恐惧其实呢，对孩子伤害其实真的跟这个支气管痰液堵塞的后果来说，它的这个损伤是很小的。今天课台分享到这里，请关注柯大夫，每天进步一点的，谢谢。